大家好，我是 Pavilion Bukit Jalil 的一蝶一位的经理。我的新年愿望是祝一蝶一位越做越好，大家一起加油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我希望我每年都可以回家过年啦、啊！祝我身边的人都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lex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希望一蝶一位一年比一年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位 Velocity 一蝶一位的店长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。我新年愿望是祝公司和老板赚多一点钱，加我薪水。祝大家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我希望我今年的 SPM 可以 straight A。我的新年愿望是希望我的一家人都平平安安，身体健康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我的新年愿望是红包拿多多。Hello， 新年快乐！我的新年愿望是快点毕业，然后可以变得更漂亮哦。Hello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我的新年愿望是希望一点一位的朋友也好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感谢全体员工，大家辛苦啦！